美国总统川普让6档搁再去到瑞士达沃斯来参加世界经济论坛，针对着要得到格陵兰的争议，伊强调要动用武力，希望会当来参详，也暂时无要加扣关税来对付欧洲。因为英国是强调，这应该爱互格陵兰因家己来决定，而且英国也愿意加强伫咧北极的军力来应对罗西亚威胁。 而首相府的外籍记者会刚结束，场内的提问几乎都围绕着对川普政府的不安。那本周英国智库呢已经公开的警告，如果川普要强行夺取格陵兰的话，将形同宣告北约同盟的结束。那么，身为美国最亲密的盟友，英国将如何自处，自然成为记者会的焦点。首相府的发言人的回应显得格外谨慎，小心维持措辞上的平衡，也还没有放弃英国作为美国跟欧洲之间桥梁的角色。 首相府发言人强调英国的立场，支持格陵兰自主决定未来。不过，同时英国同意伫北极区域增加军备，共同应对罗西亚带来的威胁。比起政府有较落软的态度，英国权威智库皇家国际事务研究所是发出强烈的警示。That is a flagrant offence against the UN Charter, and if he did so, acquire Greenland by using force, it would be the end of NATO. Members of the world's most successful military alliance are already forced to contemplate how they might have to defend themselves against its most powerful member. 马多克斯伫年度演讲当中指出，川普对各国咧损害二战以来西方同盟的价值，英国即马当需要加强军备甲欧洲合作，应对川普扩张到北极的长路主义。国际危机组织也发出警告，川普当咧吹油门，加速世界动乱。One of the things we're worried about is this normalization of war. And this lawlessness and this cavalier approach to I'm making a bet. You know, as I said, the intoxication of Venezuela may now lead to testing and probing other places. 国际危机组织报告指出，现此时全球当时差不多有60个冲突的所在，这是这个组织成立30年来推动和平上界艰难的一档。值得大家注意的是，一向排有著名的台湾，今年真罕见无列入前10大风险的区域，也毋过也是互人真关注。这个组织指出，川普并无正式改变对台湾的政策，毋过看中西半球轻亚洲的战略信号，引起盟友的不安。中国动作真多，台海的战事也是互人真紧张。公司国际记者洪雅芳，英国伦敦报道。